复兴新生系列《细说本草》是由劲牌有限公司全力支持。嚟到祁春县咧，佢嘅其中一种地道药材就系艾叶啦。咁艾葉咧，我就知道其實有啲預防嘅作用嘅。譬如喺民間嘅時候啦，到到端午節，我哋都好中意家家户户咧，將啲艾葉掛喺門口，就可以辟邪嘅，又可以預防嗰啲蚊蟲啊咁樣樣嘅。其實提到了這個艾葉呀、啊，真是祁春的特產藥材。我們講道地藥材，這個艾葉、啊、還有一個名字就叫祁艾，特指的就是祁春產的艾葉，特別好。啊，我们知道那个李时珍啊，他做艾叶研究艾叶，其实从他父亲那个时候，李延文就专门写过《艾叶传》。啊，其实讲到了这个艾叶，你刚才提到了，没到端午节的时候，为什么挂艾叶啊？家家户户挂艾叶，这个艾叶呢，你闻它这个香气，啊，这个里边啊，它有很好的这个芳香。嗯，驱邪，这个驱什么？驱虫，有这种作用。嗯、而且艾叶呢，它不但可以外敷啊，提取油，而且呢、嗯、还可以内服，是一个很好的温经的一个很好的药物。系啊，我记得啊，教授嗰日咧，我哋大家仲饮过一种艾叶茶，我嚟冲茶又得嘅。咁系咪有时咧？嗱，你话咧外敷又得，内服又得，佢加热咗都得嘅喎，系咪？是的。中药里边呀、啊，这个艾呀、啊、哈，不但可以外敷，可以内服，鲜可以用，干了可以用，点燃了还可以用。啊，一会儿我们去看一看，点燃了以后怎么用。